大家好，我是金月。小米呢，在我们北方餐餐必不可少的，最普遍的呢就是熬小米粥了。小米粥营养丰富，热乎乎的，特别的暖胃。但是熬煮小米粥呢，需要很长的时间，相比较呢大米粥就更好熟一点，更加节省时间。很多的朋友呢就直接放弃了。今天呢来分享一个小米粥最简单快速的做法，10分钟就可以出锅。小米粥还熬得特别的粘稠好吃。先准备适量的小米，倒入生水。